连续工作了7天，辛苦了。20年的老员工，辛苦了。平时我对你挺凶的，你也修一下吧。你也辛苦了，氧气棒。不是我说，哥们儿，你是同情心泛滥了，就不考虑我们死活呗？你拔了氧气，就给我们升个棒呗。好人你做了，死鱼我们当了，你咋不买个车票去得上那大佛呢？糟糕的家伙，你真的很糟糕。